去。我跟你讲啊，你脑子有洞没关系，但是别进那么多水啊。今天已经等你一整天了，真的，你从头到尾你凭什么在这里当评审？你懂格斗吗？你有没有想过那些选手在台下被你评分的时候，他们是什么心情？啊？对，动手啊！枪！干嘛啦？像其他选手一样，我没在跟你闹着玩。啊，你玩力啊，好不好 ？Sure， 赢的新选，好不好？玩力 ，Relax，Bing，I got you on that one。玩力现在 ，Right there。